10, 9, 8, 7, 6, 5, 4, 3, 2, are you ready?心跳随着强烈的节奏加速，地板随着鼓声与旋律动次动次的震动，伴随着五光十色的灯光效果， DJ 挥动双手将气氛带到最高点，瞬间甩掉所有烦恼。这就是电音派对无可取代的魅力。而电音派对中的电子音乐是怎么产生的呢？电子音乐其实是70年代的时候在欧洲美国，他们就有用，因为电子音乐的乐器有开始有跟电脑有关，所以有一些音乐人就是用非吉他或者是传统乐器的方式来创作音乐。电音能在流行音乐中脱颖而出，成为号召力最强的派对之王。DJ 扮演着不可或缺的角色，从过去单纯放音乐的配角，到如今变成电音派对的主角。DJ 使用接歌技巧、重制、混音等等，创作振奋人心的歌曲，带领听众一起跟着音乐跳动，尽情享受派对快乐的氛围。商业化之后，明星化的 DJ 还是一个非常有号召力，然后也是被人仰望的那种角色。所以你可以看到，其实为什么会有很多百大 DJ 的排名，就是这些都是非常有号召力的 DJ， 他们可能也有商业的号召力，另外一方面他们的接歌技术、他们创作的技术也非常强，然后能够带动风潮，所以这个部分它还是一个没有消退的一个流行文化的一支。台湾大众对于电音派对似乎有刻板印象，电音派对也常因为噪音问题而被附近居民抗议，近日更因为疫情影响，许多大型音乐季都被迫取消。面对当前种种的挑战与困境，厂商及乐迷们该如何面对呢？有些电音曲风确实是为了活动而设计，可能真的人家会觉得说，那些听了电音的人都是想比较想要去嗨啊，去跳舞这样。首要要改的应该是夜店文化，跟电音应该还好。对，这个疫情最主要的是人与人的传染，是当然是会影响到我们的活动。我们就是把我们的全部的活动都取消了，最近大概还做一些线上的一些音乐的节目。电音派对的魅力无法挡。音乐品牌大厂办了一个又一个横跨世界各国的大型音乐季，不过因为票价门槛高，以及并非所有人都对电音有了解与重视，所以这是否会导致未来国际型电音派对在台湾举办的可能性越来越低呢？现在的台湾的音乐节有点像是电音演唱会，就是有一个 main stage， 然后大家都在 main stage，然后就是你给他听什么，大家听什么这样哈。音乐节需要变成是一个体验，而不是一个演唱会。音乐节的话，就是可能需要再多元化，而不是就是以一个同样的模式来去做。我觉得音乐节好像有点错误的一个字眼，因为其实音乐好像只是个辅助品而已的哈。其实应该是怎么样 create 这个体验，然后大家需要盲目的去办，而不是去培养它。可能忽略的就是他的文化跟他需要注意的一些地方的。那我觉得这样的想法的话，其实会让音乐节在台湾越来越落寞。台湾虽然是听的人越来越多，但是我觉得办不了最大就是钱，就是我觉得他们就是资金不够，然后还有我们的客群，可能以目前来讲还太少。价格再低的话，大家可能意愿会高一点。或是看能不能多尝试某些地点，然后政府看能不能多通融一点，或是甚至你其他的消音设备看能不能设计好的话，也许就有机会。电子音乐就和古典乐、流行乐或其他音乐一样，能反映当时的社会氛围，以及抒发人们的种种心情，都值得我们的重视。也期待疫情结束过后，台湾能举办更多国际型音乐派对，并发展出更丰富的音乐文化。